下一站，氹仔客運碼頭。下一站，當然可以碼頭。Next stop is Taipa Ferry Terminal。
到達終點站，請各位乘客攜帶所有私人物品落車。歡迎再次乘搭新福利巴士。приветствую вас.